小女子姿容粗鄙，污了大王的眼，还请大王恕罪。不必了。祥云给大王赔罪，还请大王饶恕祥云的罪过。你这小妖啊，胆子还真是大呀。祥云只是仰慕大王的威名，想要留在大王身边侍奉，可以将功赎罪，还请大王恩准。想要留在本王身边啊？你也配？大王恕罪，小女自知身份低微，配不上大王的英姿，但是勉强会些洒扫的功夫，还希望大王可以留下我。退下吧，爹再让本王说第三遍。一个小小的侍女而已，大王何必如此顾虑？难道大王是担心她会坏了您的大事？或者说大王是担心自己对这美艳的小虎妖动心了？不过是一个小妖，既然是狂龙长老的一番好意，留下吧。大王同意留下你了，日后要尽心伺候。多谢大王，小女子以后定当尽心尽责地伺候大王的。恭祝大王。